欢迎来到说点什么？今天第一期呢，我们节目呢有请了我们最爱的2位嘉宾，这也是我特别好的搭档呢，我也特别是他们的粉丝。然后首先呢，由他们2个介绍一下自己吧。大家好，我是收碟的 Leo 李耀贤。大家好，我是说几个 Sing。我们的节目叫说点什么，说呢既有说又有吃的意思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节目主张的就是边吃边说。我呢一直在韩国街头呢就抓一些陌生人，然后给他们做饭。那今天呢就要挑战不做 idol 做厨神。那你们2人有没有信心呢？可以试一下吧。OK， 那我们就先进到厨房 ，Let's go。 OK， 等一下，那你们上一次做饭什么时候？上你家的时候，那你们从来就之前也没怎么做饭？之前就自己点外卖啦我。们今天这个做饭这个厨神挑战的话，真的是对你们来说是一个 challenge 了。都是挑对啊。因为今天是这样子，因为来的也比较匆忙，所以冰箱的话就选择我的冰箱，然后你们选择想用的食材，然后做这个饭就可以了。可以你们2个都是广东人的话，是不是我们今天要做广东的菜系？有什么推荐？有什么推荐？你看一下冰箱里。在打开冰箱之前，我觉得你们俩可以猜一下我冰箱里会有什么东西。面膜，绿茶啊？你是说这个吗？我也想喝。我冰箱里还有，还可以猜猜有别的东西吗？老干妈，老干妈。我们会放冰箱吗？老干妈放冰箱啊？都不会。真的不会做饭啊？辣椒面也会放冰箱吗？辣椒面不会放冰箱，辣椒面是干的嘛？我妈能放冰箱。那我们一起打开冰箱，然后看一看真的冰箱里面有什么呢？ OK。哦，啥呀？这么多东西啊！一看就知道会煮饭。这是我本来要拿来做糖醋排骨的腊肠，对，五香腊肠，超级喜欢。我叫朋友带来的，你会煮那个什么包仔饭，就香港。当然会啊，我可以炒鸡蛋，中国炒鸡蛋，香港的，以前经常喝。真的吗？我朋友就是这次来带给我的啊，它是稍微有点小甜，因为你知道，在韩国的话，就是我们生活很久，就是我们会经常管理自己的这种身材什么之类的，对。它这是啥？就是乳酸菌，因为我肠胃不太好，就是吃点东西就会拉，所以就是每天都要吃这个东西。就吃完就直接拿。乳酸菌，对，就会比较自然。不是，乳酸菌就是对肠胃蠕动比较拉不拉的事情。我这种肠胃不太好。真的有面膜哎！对，是有。几十年没用了。自从开始就是去了皮肤科之后，其实面膜这些东西我是比较少用了。我也第一次看。就是蒜加上油之后，它可以保存很久。对，就是放点油。哦，这是韩牛。过期，这可以做什么？这可以做蜜汁排骨，底下写的力气比较大，或者我们可以3个人在大家一起。他们知道我赢吗？3、2、1，用力呀！你们知道吗？3、2、1，玩那个，这个然后立起来那个就 OK，那我先。OK。这是有什么技巧吗？爆仔飯，對爆仔飯啦。哦。